接下来拆开这个包裹，看一下。好，客户，恢复收据的是一个固态硬盘，那应该就是这个。因为这个客户提前已经给我们联系过了，所以话我记得比较清楚。好，固态硬盘啊，就这个是客户说不认了啊，要做数据恢复。这个硬盘啊，是我们要求客户顺便带的一个拷贝盘，这样的话，数据出来之后就立马可以拷贝寄回了，不耽误时间啊。所以话，这是一个新盘去替的。啊，接下来咱们去我们的设备检测一下，看这个固态硬盘，是不是不识别啊？看具体什么情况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固态啊，我们得需要拆开啊。拆开看一下主控的型号。好，这就是咱们固态硬盘里面的芯片组啊。那咱们看一下这个主控啊，这主控是 PS3109的。3109的话，咱们去我们的设备看一下支不支持啊。现在打开了我们的设备的2号口啊，大家看到2号口。大家看到啊 ，PS3109，咱们的设备是支持的。那我们接下来把这个固态啊插到我们的2号口上面。好，我们现在在修复固件啊，已经有坏块，所以导致这个盘不认啊。那我们趁这个闲鱼的时候啊，咱们挂一块迹象盘，先把咱们的任务给建好。咱们已经测试完成啊，咱们直接镜像。好，大家看到了，客户的模组结构已经顺利的展开了啊。客户装的是 Win7系统，一般的客户重要文件都在桌面。那现在接下来咱们就把它这个大家看到啊，这里面都是水电啊、水电之类的啊。接下来这是客户的一些敏感信息，咱们就不看了。把它顺利的给它克隆出来就可以了啊。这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观赏。